十方法界透过电视弘法，希望能够长转法轮。弘印长老也表示赞叹。弘印长老赞叹十方法界弘法卫星电视台弘扬佛法不遗余力。阿弥陀佛啊！十方法界的佛友啊，大家好。十方法界早期啊，我也有配合啦，有配合啦。啊，最近因为几年前我有轻微的中风嘛，轻微的中风啊，所以佛教的活动呢，啊，包括我本人的活动，我就比较淡出了啊。啊，今天来到光德寺啊，特别来向我们光德寺净心长老90大寿来拜寿祝寿。还有见到我们十方法界众生的在师兄师姐啊，大家这么热心要我讲几句话。十方法界众生啊，多年来弘扬佛陀的正法啊，护持佛教啊，利益众生啊，做了很多佛教的这个传播的事业，做得很成功。我非常的欣赏，非常的肯定。在过去，我也呼吁我们的佛教界，大家要多多参与，多多支持护持十方法界。祝福大家，谢谢阿弥陀佛。十方法界弘法卫星电视台秉持弘扬佛教正法，并报导社会正向新闻，让人心不再纷乱，社会不会动荡不安，提倡善的循环。十方新闻黄慧如郭毅文高雄采访报道。